当这个振膜背着这个硬圈结构的时候呢，它的重量是不可能降得下来的。那既然动圈单体有这样的限制呢，这些设计者就开始寻找不一样的途径来设计这个高音单体了。这就是我今天要介绍的冰带高音。在介绍高音单体之前呢，我们要先有一个观念，那就是当这个声波能量或者是任何的能量在不同的介质之间传导的时候呢，两种介质如果它的密度跟质量越接近的话呢，那这个能量传递的效率会越高，也就是这个能量的耗损会越低。那依照这个法则呢，最理想的振膜材料其实就是空气，因为空气跟空气之间传导是完全没有能量的耗损的，但实际上当然是不可能啦。所以在上一集中我们提到振膜的三个要件，第一个就是质量要越轻越好。对动圈单体来说呢，这个是很难做到的，虽然振膜不管再怎么样追求它的轻量化，后面都必须背着一个音圈，当然它还不只是线圈，还要有一个这个固定音圈的这个音圈筒。当这个振膜背着这个音圈结构的时候呢，它的重量是不可能降得下来的。那既然动圈单体有这样的限制呢，这些设计者就开始寻找不一样的途径来设计这个高音单体了。这就是我今天要介绍的三种高音单体。第一个叫做履带高音，它的英文名称呢叫 Ribbon Tweeter， 直接翻成中文的话呢，很多人都称这种单体叫做丝带高音，但其实这个丝带很容易造成误解。这种单体的振膜通常都是铝质的这个薄膜做成的，叫它做铝带高音是比较精确的说法。那这个铝带高音呢，顾名思义，它的振膜呢就是一块很薄，非常非常薄的这个铝箔。那把这个铝箔呢，长条状的铝箔置于两条这个磁力非常强的磁铁构成的磁场之间呢，输入音乐讯号之后呢，它就会振动来发出声波。铝带高音呢，其实最早它可以追溯到1923年，最早是运用在这个铝带的麦克风。当这个铝带接收到声波开始振动的时候，它就会转换成电能。换一个方向呢，如果对这个铝带输入音乐讯号，这个铝带振动就会发出音乐。后来呢，才把这种技术运用在高音单体上面。那最早将这个铝带单体运用在喇叭啊来传播音乐呢，其实是英国跨的这个创办人，他叫 Peter Walker。 他在1950年代呢就做出了一个喇叭，是采用了铝带振膜的这个高音单体搭配动圈式的中低音单体啊，做出这样的喇叭。大家可能会觉得奇怪，跨的他们最有名的不是静电喇叭吗？没有错，后来 Peter Walker 呢转向去发展静电喇叭了。那在音响喇叭的这个领域呢，最早的有另外一个厂牌，同样是英国的这个 Decca London， 他也做出了这个铝带高音单体。在1972年 Mark Levinson 发表的旗舰喇叭，他的这个高音单体就用上了这个铝带高音单体搭配了静电这个振膜的单体。铝带单体呢，它不只可以做高音单体，它也可以做成全频段发声的喇叭，但是呢这个铝带的面积就必须要非常的大。那最有名的一个品牌呢，就是美国的这个 Apogee， 它在1982年的时候呢推出了全频段发声的铝带喇叭，但是呢它当然有它的问题了。它这种喇叭呢，它的阻抗会掉到非常的低，所以大部分的扩大机都没有办法驱动它。在当时呢，只有美国的这个 Creel 的 KSA100 后级有办法驱动它，因为它在负载阻抗到 0.5 欧姆的时候呢，还可以输出1200瓦的功率。所以这种喇叭呢，纯铝带的全频段发声的喇叭呢，也很难推广，因为实在太难驱动了。所以呢，这种单体它都必须搭配一个叫做阻抗匹配器的一个变压器，才可以让它的阻抗变化变得比较平缓，比较适合用一般的扩大机来驱动。我们来总结这个铝带高音单体的这个优点。第一个优点当然就是它振膜非常的轻薄，因为它没有音圈，它不需要背负这个像动圈单体一样背负音圈。它的铝带本身就是导电的材料，所以呢非常的轻薄，所以它的反应速度非常的快，高频延伸非常的优异，
那第二个优点呢，因为这种履带振膜它是整面的运动的，所以呢它并没有动圈单体的这种盆分裂失真或者是相位失真问题。那这个因为振膜极其的轻薄，所以振膜本身的共振也非常的轻微，所以呢它的这些失真都可以降到非常的低。第三个优点呢，是这种履带高音它通常是长条状的结构，那它的这个扩散性有一个特点，就是它的水平扩散性非常的优异，但是垂直扩散性呢会受限。这种特性可以降低天花板跟地面的这个反射音的干扰，它是适合于用在这个喇叭上面。那这种单体当然也有它的缺点了，第一个就是制造成本非常的高，必须要手工制造，有很有经验的技师才有办法组装。那这个履带的材质，通常它的振膜表面都会压花，这种结构都会影响它的发声特性，这个是它的缺点。那履带高音呢，也有一些不同的形式，比如说我旁边的这个 ELAC， 我们俗称的这个香菇头，它叫做 4Pi+ 2.2， 这个是新版的。那它把这个履带呢绕成了一圈，做成360度发声的这个构造。那高频延伸呢，可以达到这个 53kHz 的这个极高频领域，这个是非常独特的一种履带高音的运用方式。那讲到履带高音呢，事实上履带高音有两种，一种是刚刚说的纯履带高音，那另外一种很多人也叫它是履带高音，英文呢很多人也称它是 Ribbon Tweeter， 它的这个振膜呢是不太一样的，我们下一集来讲解。